金鸡的地名是从一个传说开始的。这里啊，曾经飞来了两只凤凰，那凤凰啊，羽毛五颜六色，金光闪闪。当地人见了，觉得哎，这两只大鸟特别漂亮。可是他们又不知道这两只大鸟叫什么，于是啊，起名给它为金鸡。降台寺里有什么宝物，让红慧师傅津津乐道？哦，这个是观音杯。观音宝相杯了。采访途中，摄制组接到一个好消息，宝顶寺下雪了。今天是1月27号，也是腊月十八。那伴随着宝山难得一见的大雪啊，我们人文永昌行走古驿道摄制组来到了宝顶寺。人文永昌行走古驿道之有凤来仪正在播出。说起金鸡，我们首先好奇的是金鸡这个地名的由来。在金鸡报晓中，一大早我们摄制组就来到了距离金鸡村2公里的虎山上，这里坐落着建于唐代的金鸡寺。金鸡寺致力于虎山的虎脑上，站在这里我们极目远望，左边是毡帽山和道人山，右边是虾墨山，前面是王家山，背靠着凤溪山。地势的优越和来龙去脉的流畅清晰，让我们不得不佩服古人高瞻远瞩的目光。我们现在就是在的金鸡寺，它一共有几个殿，你能跟我们说一下吗？我们的殿，就说是我们背后这个呢，它就是三清殿的。三清殿，这是正殿是吗？正殿。三清殿，是三点水那个清。它是哪三清，能跟我们说说吗？就是元始天尊、灵宝天尊、道德天尊。哦，是三位天尊的三清，三清殿。这里应该是你们的三观殿。三观殿啊，三观是什么三观？中间的我是天观，天观、地观、水观的。这里有一个三教同源，是哪三教啊？就是儒释道三教。儒释道三教归源。据说啊，在金鸡寺建立起来的很多很多年以前，这里啊曾经飞来了两只凤凰，落在了两块石头上。那凤凰啊，羽毛五颜六色，金光闪闪，一看就有一种祥瑞之气。当地人见了，觉得哎，这两只大鸟特别漂亮。可是他们又不知道这两只大鸟叫什么，于是啊，起名给它为金鸡。那两块石头呢，就叫做七凤石，两石之间呢，就被称为金鸡窝。后来在金鸡窝上建了一座寺，叫做金鸡寺，山下的村子也因此得名为金鸡村。过去的金鸡寺分上下两院，上院主佛教，下院主道教，一寺分两院，佛道相辉映。现在上下两院已经不分彼此，佛道合一了。走进寺内，古建筑雕梁画栋，金碧辉煌。王道长，这应该就是
玉皇大殿，对吗？哎，是的。这个应该就是玉皇大帝了吧？哎，是的。这两边的塑像是什么？这两边嘛，就是那个，四大真人了嘛，嘎。四大真人。哎。是哪四大呀？张真人。嗯。葛真人、徐真人、沙真人。尽管历史上这里曾经历过多次劫难，但今天仍古朴典雅，气势不凡。金鸡寺的气势和神韵引来过许多文人墨客、宦官高僧。明代大旅行家徐霞客曾在这里驻游多日，书法大师高僧担当和尚也曾常住这里，还教授人们制作口袋豆腐的技艺。走出金鸡寺，往北行走3公里，我们来到了绛台寺。绛台寺几经焚毁，又几经重建，现今仍在系统修复当中。洪慧师父详细地向我们讲述着绛台寺的历史经纬，使我们对绛台寺有了更多的了解。洪慧师傅，那现在绛台寺还留有什么当年的文物古迹之类的吗？有一块观音宝像碑留存下来的。观音宝像碑？啊，观音宝。哦，一块古石碑是吗？啊，是个古碑了嘛。哦，在哪里？给我们去看一下。就在大殿的西手边。哦，行。就是这一个碑是吗？啊，这个碑了嘛。洪慧师傅，这一块就是那个观音宝像碑吧？是观音宝像碑啊。那您知道它大约是什么年代建立的吗？永历丁酉年，明朝时候的，500多年。哇，这个年代好像有点挺长的，但是它是怎么保存下来的呢？后期嘛，到了文革期间嘛，地方的老百姓嘛，到他那来盖这个水晶保护出来。哦，就是把那用于就是把它铺过来，后期没有卧牛寺接上去，嗯，那绛台寺后期嘛恢复了，有这个龙等狮子又接回来，嗯，也这个他们当地的老百姓，还有这个村委会的领导，他们他又接回来，嗯，接回来没有可以，当地没有，他们要求卧牛寺要求要多少砖嘛。有给他们支援多少砖是什么？红砖了嘛，盖房子的砖了嘛。哦，盖大殿的那个红砖。他们又捐上去了嘛。啊，就是这种了嘛。哦，这一块碑是本来就是绛台寺里面的，是吗？都是绛台寺了嘛。啊，列入文物保护了嘛。哦，然后他后期又回来了。又回来了嘛。哇，那这一块碑好像，这个经历还是有点曲折啊。是地方间这些，大家重视了嘛。啊，就是其实。人们都有这样一个保护的措施，嗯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意识嘛。嗯，洪慧师傅还拿出他一直珍藏着的佛像木雕，让我们一饱眼福。小巧玲珑的木雕圆筒，可卷可展，方寸之间，佛像神采自现，栩栩如生。这个是佛像，供奉的是释迦牟尼佛。供奉的释迦牟尼佛。还有的，佛的。大佛的弟子，十大弟子。师傅，我看这里有个缝啊。这个缝嘛，就是可以开。还可以打开。打开的了。哦，哦，这样还可以打开呀、啊。可以打开了嘛。哦，这个里面还有这个。嗯、有的十大弟子呢。哦。这个是文殊菩萨。嗯。这个是普贤菩萨。哦，这个里面一共有多少个人？这个是十大弟子。哎，这里还写着字。这个写字，这个是过去老一代的出家人的名字。出家人的名字。本混上本下混了吗？上本下混、嗯、哦，佛法弘扬佛法。弘扬佛法了嘛？哦，这个是一种佛教里头的珍贵的佛像了嘛？哦。绛台寺的前方，以前曾有3米多高的土台。叫点绛台，为吕凯所建。
吕凯，字季平，永昌不为县人。秦代秦始皇将秦相吕不韦后代迁于蜀，汉武帝开西南时又将吕氏家族后人迁于云南，以彰先人之赫，设不韦县。吕氏传至吕凯，吕凯任永昌公曹。此时正值蜀汉时代，南中豪帅雍凯串联蛮王孟获叛汉，吕凯与辅成蜀郡王亢联手抵御雍凯与孟获叛军。后诸葛亮南征讨雍，盛赞吕凯功绩，并上表后主。永昌郡吏吕凯辅成王亢执中绝育十年有余，臣不义永昌风俗敦直乃耳。之后任吕凯为云南太守，封为汉阳千亭侯。这里啊，就是建台寺遗址。被毁之前呢，寺内曾经素有什么刘备啊、关羽啊、张飞啊、诸葛亮啊，还有就是吕凯大将军的神像。不过可惜现在都已经看不到了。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是我身后这两棵一枯一荣的大树。那荣的这一棵呢是大青树，枯的这一棵呢是黄连树。哎，说到这里，我要跟你们分享一个有趣的故事。据说当年战乱平息以后啊，吕凯将军就顺手把他的马鞭插在了这里。哎，神奇的是这个马鞭居然生根发芽，而且长成了现在这棵参天大树。那枯的这一棵呢是吕凯将军的拴马桩，由于马儿啊整天在拴马桩旁边蹦来跳去蹦来跳去，影响了这个树的生长，于是就长成了现在这样一枯一荣的样子，是不是特别有意思？不为县的建立昭示着中原文化在此生根发芽、开花结果，它在与边地文化、少数民族文化不断的碰撞与交融过程中，形成了以汉文化为主体及边地文化、少数民族文化为一身的永昌文化。今天，不韦县的历史余脉不仅仅流淌在枝繁叶茂的大青树上，也演绎在金鸡村年复一年的庄稼上和日复一日的烟火中。冬日的金鸡麦青菜黄，炊烟袅袅，生机无限，活力十足。采访途中，我们摄制组接到一个好消息，宝顶寺下雪了。于是我们决定驱车赶往18公里外的宝顶寺踏雪寻访。今天是1月27号，也是腊月18。那伴随着宝山难得一见的大雪啊，我们仍往永昌行走古驿道，摄制组来到了宝顶寺。那大家可以见到，我周围都是白雪皑皑，然后外加一点这个嗖嗖的小冷风，你别说，我还真是有点寒风刺骨的感觉。不过这并不影响我来到这儿看到雪的这个激动的心情。好了，不跟你们说了，我现在要先去玩一会儿雪。银装素裹的宝顶寺今天格外圣洁，也格外美丽。宝顶寺位于宝山坝东北，海拔约2800米的龙华山顶。宝顶寺因四周群山簇拥，形似宝顶而得名。宝顶寺因位于宝山坝周围最高的山上，是观日出最佳的地点，所以宝顶日出也成为宝山的外八景之一。每年1、2月间，
宝顶寺或多或少都会下雪，今年的雪下得特别大，也特别美。在雪地中穿行，在雪地里嬉戏，我们摄制组成员们一天的疲累瞬间荡然无存。金鸡历史的辉煌几乎是和古驿岛同步开启的。我身后那个呢就是古戏台，我正前方有一座财神庙，那左右两栏啊，在过去都是看戏的包厢。老工匠技艺不减，只是英雄少了些用武之地。那么小好可爱，这个是用来做什么的？古戏台一曲终了，弥散在古镇上空的是挥之不去的清音流韵。2000多年的文明演进，锻造了金鸡重文尚武的性格。人文永昌特别节目《行走古驿道之日光月华文庙街》下集播出。